这个是万年大的那个阳峰，你看啊、哦，每一箱都是双层迹象，每一箱都是双层迹象。来，我们今天要做什么？粉梁的 PK 赛，差不多，有吗？为什么万年大的那个粉梁啊、哦，喂的蜜蜂那么旺？哎、啊，老大，我们也要怎么比赛？你要把规则说清楚。我们公平起见哦，我们现在暂时就是以同样的重量，同样重量，然后抽成三条花粉团，然后放在两框上，封框上面，封框上，然后以一定时间，等一下再看一定时间后，然后看它吃的状况。那是要比速度还是一个是看谁先上啊？一个是看第一个是看谁先上了这个粉，然后那个数量，蜂的数量。那第二个是到一段时间后来计算它的重量。啊，这个是245公克。这个是，这个是万年的。哎，怎么不会跳？一样245啊？怎么那么准？没这么准。这个是万年的，万年大徐大的哈、啊，它的粉梁。然后另外一个是吴大的粉梁。这两个不同的粉梁哈，等一下我们放到框上面去，一个最边皮两框哈，不列入计算嘛。那万年的放135，和大的放246，啊，间隔放。我们来比赛，看不同的粉梁，哪一个蜜蜂先上？第二个放了10分钟之后，重新再计测它的重量损失，看谁被吃的多。啊，赢的要公布配方。重量，135是那个徐大的，徐大，那你放这里。不要垂流哈、啊，垂流失败啊。垂流犯规哈、啊。那这个吴大的，徐大的，吴大的。徐大的啊，差不多了啊。好，你他的差不多了啊，差不了多少。等一下，反正是称总重量嘛。我们来看看蜜蜂哈，不要动哈。你说吴大没有要赢的意思。对，我是。天命一方的，所以没有要赢的意思、啊、你怎么可以怀疑皇后的贞操呢？来看蜜蜂，哎、欸，那个裁判何大，来看一下谁家的蜜蜂先上啊？哎呦，你看啊、哦，135的先上、欸，哎，怎么办呢？惨了。谁先上？吴大的，是吗？你看我哪一个是我，哪一个？这个是我的，你看先上了。这个上的数量蛮那个的，哎，那这个也是，那这个还没上哈、哦。来，我们再延续5分钟哈、哦，你慢慢看那个蜜蜂会上来嘛。那经过5分钟之后哈、哦，来我们开奖，看看哪一个蜜蜂比较多。这个。势均力敌 啊，真的、哦。以现在的看法是势均力敌，上峰的第一项测验来讲，几乎是速度差不多，好、哦，对不对？你同不同意？选手 A， 要不要算几只？哎、欸，来啊，这个哈、哦，真的差不多了，是啊、哦，真的啊，嗯，因为这个所以第一种测试来讲，我觉得是可能比较难。啊，就是上峰的速度，上峰速度才。所以吴大在第一项比赛和徐大两个 PK， 1-1各得一分，这样是吗？势均力敌啊，好、哦，还是有，对对，我看看，你同不同意？可以接受，所以其实这个东西就要等时间，然后到时候就看、啊、看重量的问题。那我要等多久？这个越久越能，半小时，半小时可以吗？半小时称不出东西。
应该称不出来吧？真的吗？因为吃的速度真的，你应该这东西要真的要的，起码一天，不要一天的话，你起码也要半天啊！讲真的，欸、你说用半小时来衡量，真的很难啊，很难啊、哦！因为蜜蜂这样上满吃的速度本来就不快啊。啊，对啊，你撑到时候撑也，只是可能是水分蒸发或者什么的而已、啊。水分应该很少。水分蒸发都很慢哦。对啊。是哈、哦。那这样子的话怎么办？这 PK 还是要时间的哈、哦。要时间。对。好啦，现在我们把五大的蜂娘也刮下来，现在我们来称称看到底剩多少重量。五大的剩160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把徐大的也刮下来，现在我们也把徐大的已经刮下来了，我们再称称看徐大的到底剩下多少。答案出来了，徐大的剩下130克。